哦，哎呦喂，是咧爱安怎？什么爱安呐？即摆吼，全世界这个天气愈来愈热，你看即摆寒人啊，吼，搁较热人差不多，吼，是毋是安尼？敢会？会啊，足热的呢。哥哥，嘿，你会惊热对不对嘿，？我足惊热的呢。你先用幻想，嗯，幻想遮有足强的风，有一台足强的冷气咧，甲你吹，吹甲你安尼。一直流汗，大汗机，无啥物效，无啥物效啦，无啥物效哦无。啥物效。安尼，我甲你讲嘿，你吼就是体质惊热啦。安尼哦，啊，所以这热天吼足重要的，爱去堆秘热吼，这就是一门的功课啦。对。所以我讲，我今仔有请一个好朋友吼，伊要介绍咱，会当去堆好好啊秘热，啊袂互你掉沙哦。这种朋友需要。啊，需要哈。对。安尼我来紧甲叫出来，嘿，咱来欢迎佩嘉。回家，哇！那有接古水的朋友啦。你哦，够哦，你接古水的呢？我甲你吹一下。好，我给你吹。你头毛较长，安尼吹口。哎，买啦。卖啊！人电足侪工哦，了的。解。啊，是讲哦，你若热人哦，拢去倒秘热哈。山顶啊。山顶。嗯。啥物山顶？台湾有足侪山啊。嗯。足侪山有足侪树啊。嗯。啊，有树啊的所在就会树木会这样包起来。哎。哦。包起来。甲你包起来。你就拍袂到拍袂到日啦。头，就袂热就啊。开始凉啊，就对啦。嘿。哦。所以你是介绍要来去山顶安尼就对。嘿，你山顶。哦，安尼今仔吼，到底是要去堆秘热较好咧？今仔吼，来邀请咱的康慧潘当天来甲咱介绍啊！啊，我冬天呢，嘿，连我冬天我就感觉热，你看我寒呐，我要倒去歇热啊，要倒啊，请看 VCR 啦。原来是在桃园的拉拉山，还佫有咧长岛的清境农场啦。哦，迄都无怪，因为这两座山吼，拢有这差不多真两千公尺的悬度啦，啊，适合哪样啊？啊，不过你连问讲，倒一个较适合你？我请我的导览先生来甲恁介绍。头一位要来欢迎咱桃园拉拉山山南的神女李玉兰老师，欢迎！哇，神女啦！哎呦，到高贵的程度。这老师吼，我咱叫伊是虎蜜老师，吼，这虎蜜老师哦，在20年前哦，就杀入去做拉拉山，行动派，直接搬起遐大，搬起遐大，甲遐吼，泰雅族对无？大雅吼，大雅吼，泰雅族的朋友来去做厝边，老师听讲你去开一间咖啡店，对。我呢，我找时间，我一定要找你啉只咖啡的，好，纳凉者，放轻松，对吧？好，老师请坐。欢迎老师。欢迎。咱有后一位哈，南投千景，松拿解郁师小秀珠小朱老师，欢迎。哇，老师好。这老师真正足高水的啊，就爱爬山的哦，嘛就爱跳舞的。这爬山咧，台湾是毋是有迄百个有无？白透透，看到迄清景的迄个风景有无？甲老师共款，拢是迄个行动派的，直接搬去遐大。听讲老师即摆阁有一个正教，这正教是会当安那，你毋知？互咱大家吼，会当伫咧松拿内底放轻松。对无？对哦，听老师来甲阮解说，这什么要安怎放轻松。好，老师请坐。欢迎。够水啦！哎呦。
两位拢足高贵，拢仙女，拢仙女嘿啊，谢谢拢有迄个高山开啦。嘿啊，咱个两边是仙女啦，啊这边是生仙的仙女。嘿啦，女生啦，嘿。叶兰老师，嘿，你当初是去到拉拉山的时阵，是因为啥物？啥物甲你咬到？结果你做搬去遐大？ 20几年前吼，因为我伫个大溪道开咖啡店，啊，熟悉到一位咱大洋，就是泰雅族的朋友，爱就招我讲，咱来去山顶，甲人泡咖啡、泡茶，就安尼去到遐，实在到遐的风景甲环境，所以就对遐产生一点足侪感情。撒掉对不？嘿撒掉啦。啥会着安尼？所以你上介意拉拉山的风景的。对，啊，搁山风，自然。凉哦凉嘿啊，遐个朋友，遐原住民朋友，遐个原住民差不多拢是一寡教会的朋友较多，然后因拢无伫个啉酒，所以因拢会较爱啉咖啡，但是袂晓泡咖啡。所以无啉烧酒，你搁甲伊做朋友就对。嘿啦，啊啉烧酒这就真正是好朋友，若无啉烧酒，我无可能甲伊做朋友。啉咖啡嘛会使啉咖啡，这可能较难。啦。咖啡较袂醉啦，对啊，真的。较无就讲生理啦，心内话安尼啦吼。这是真正好朋友啦。是啊是好啊，咖啡，对对对。啊，这边是这个清境农场。嘿，啊，你嘛是因为当初是去甲这个情景、这个所在，你看到遐风景，还是看到遐啥物？你搬去遐？就是看到迄大景足水的，嗯嘿，后日出后日落，啊，搁有云海，哇，啊，搁有天顶的天星，所以我就为老师遐退休就进来啊，老师，嘿，你较早咧做老师？应该做老师啦。啊，即马就因为安尼哦，我就退休啊，直接来到清境，已经2000外的日子咯。啊，讲退休就退休，你看这。嘿啊， 2000外天的日子，嘿，啊，你若6、7年，对啊，哦，我的青春就安尼。就安尼伫咧遐。无啦，愈来愈青春才对啦。真的呢，看袂出来你退休呢。安对啊，你是几岁退休啊？尼53啦。我啥？哦，安尼我都，互大家拢知影我的年纪啊。知影。小英见调。看袂出，我是讲你30多。真的呢，讲30，我嘛要愿意相信呢。你搞骗，对吧？哦，山顶的空气甲水真好哦。安尼哦，恁甲我保养品安佫较好慰吼。用。对，恁甲我安慰的。哎，安尼听起来你想要先来倒去佚佗？因为我吼就爱食水蜜桃的，是所以吼你像你老公嘛拢爱食，你买啊，你做做啊啊无你就无爱食，我要先来哦拉拉山。啊，水啦啦啦山，啊，无先来啦啦山。欢迎胡丽老师。伊只有特别有3只乌龟，大家来遮大一定收哦。哦，来，这就是我带来的，美丽姐来品看嘛。嘿，规个精神拢来啊！哇！嘿，这张树啊，内底有3张树啊合作的，就是跟咱一家伙啊同款。太神奇了吧！你若到拉拉山是不是爱拉拉？嘿，我拉拉山爱情。 1、2、3、4，1、2、3、4，1、2、3、4。伊那毋是要米热，跳起来我拢热起来呢。对啦。我要先来哦拉拉山。啊，水啦啦啦山，啊，无先来啦啦欢迎胡山。丽老师。你好，我是李依兰老师，我今仔要带大家来去拉拉，请对我来。啦啦。嘿，大家即马听到拉拉的时阵，会感觉毋是溜溜山，
吼，拉拉山，悠悠这侪人哇，那只古锥，有真侪游客来讲啊，这是悠悠山，讲唔是呢，这是吼，咱这是泰雅族的名，就是拉拉，哦，拉拉的名就是安尼来，所以叫做拉拉山，哦，直接安尼翻过来。啊，这个拉拉是什么意思？看到这座山有够水，很叹息，哇哇，哦，拉拉拉拉，拉拉。悠悠啦，拉拉，迄就是捌来的人才会讲悠悠安尼啦，吼。好，然后咱来即马来到遮，咱来知影伊的地理的环境吼。即马来遮拉拉山拉拉，就是伫迄个咱桃园复兴区到咱的台北区的交境，吼，啊，拄啊在乌来吼乌来迄个所在。啊，咱即马呢，即个山顶呢有一个特别的，咱看到遮吼，因为咱拢有。足侪树啊，500外丛的树啊包围，所以伊是一个河谷地形。吼，啊，各位佫看到哦，伊才有特别有3只乌龟，山龟四岁，中遐，嘿，遮一只头，遮佫一尾头，遮佫一尾头，嘿，嘛是足好的一个环境，大家来遮住会长寿哦。哦，这个是啊，无怪你要去遐大。对，会愈大愈健康。好，嘿，后一个来。这个所在就是咱的有一丛树啊吼，500外丛内底吼，有一丛树啊足有名的吼，伊叫做分叶，啊伊吼历史足久的。我做啥物？分叶，昏哦，昆楠树哦，咱的国语叫做昆楠树。薰草我有听过啦，薰叶。哦，咱叫做黏梯树啊。黏梯树啊，黏梯哦，嘿，黏梯，因为伊有一点仔黏黏安尼，嘿，啊是这个分叶是日本人互伊的名，啊你看伊这个形，敢若是山车，吼，所以伊这个吼，伊这丛树啊足特别的，伊吼查甫甲查某共一丛，全世界本来有10种的，即马剩咱这种尔，吼，啊我拢有甲伊号做一个名，就是阿嬷的内在。少女的外表，嘿，伊在冰河时期就有啊哦，所以伊足侪岁，规1岁啊，嘿，啊伊吼看起来伊就是安尼，跟咱少女同款，迄个叶啊是跨形的，吼，啊伊的身躯是针叶树，所以无同款，所以各位你若来时，应特别来看一个，嘿，你爱来找。对，好，咱过来呢，咱即摆已经行到咱拉拉山的时，咱继续车开落。咱继续来到咱的森林游乐区，哦，分多金上多的所在，来，各位捌知影遮内底树啊，什么款的上多呢？我老师伫遐山美丽去，互你看会到，爱片会到，来，这就是我带来的，美丽去的来，美丽去，来，这都互恁片看嘛，规个精神拢来啊！哇，嘿，这就是讲，咱入去就是有一点仔讲，虽然我无老师，伊的疗愈师吼，但是入去吼，自然就甲你疗愈起来啊。嘿，你这是这个茶帮底伊迄个美丽去的精油就对啊？无，这是正港伊的树啊。正港的树啊？嘿，拢无甲看过。无，这是咱林业署的树啊，就是阮特别的。吼，你若对依兰老师入去，有机会会得到这种的礼物。所以我特别来甲大家分。伊本来芳开就生做安尼啊。嘿，无加工。无加工诶，互观众朋友片看嘛，恁片看嘛。片无啦。这芳甲呢呢，你片看，有无？片无。吼，真足芳诶，有无？真正芳甲呢，有够恐怖。你共啥咧？片无啦。我了请观众朋友片对。用心片，对，用心来。啊，大家片到的时阵吼，咱要入去这个树林内底的时吼，这个所在较早是打样，就是咱泰雅族吼拍蜡的所在。咱若要入去，拢是爱主人拢会爱甲咱保护，祖先。所以要入去的时，阮拢是会一段，你就知影泰雅族拢真爱唱歌吼，爱会唱一条歌语。
互咱大家入去的时能平安入去，平安出来，祝福大家身体健康。所以我有准备一条，咱大家来活动一下，好不好？哦，要哪条？你讲教者。好，即我开始的是咱小九一个吼，你若讲拉拉山是不是按拉拉？嘿，拉拉山是，嘿，对。喂，4拍，咱为头前1、2、3、4。1、2、3、4，1、2、3、4，1、2、3、4。好，咱换骹，换骹，好。嘿，哦，这边哦。对。拢小起来。有无？嗨，跳起来感觉就爽快，你会感觉咱的规个肩膀是不是有放松？哦，啊，佮加上这个味。哎啊，规个人拢是轻松，嘿，够神经的感觉。今仔毋是要美热，跳一个我拢热起来呢。对啦，热起来，咱搁继续来味。哎，咱搁继续入来去吼。啊，来到遮的时，拢总有24种的，像恁即马手中摕美丽戏、甲鱼脑去，吼，有2种的，这是咱台湾吼，这全世界上古老的一丛树啊，所以咱来行入来内底1.3公里，咱能看到5、6丛，吼啊，这就是咱台湾原始的森林。所以拢无去互人砍伐过的，所以咱入去的时阵，足简单就看会到，啊，足轻松的吼。好，这张呢，讲到这吼，我会感觉足感动的。为什么呢？这丛树啊，大家去的时吼，拢头一个拢会找5号的树啊，因为大家嘿树木嘿有好吼。啊，这个呢，较早咱的讲伊几岁？2800岁。哇，2800，你会感觉，啊，然后呢，咱用科学落去甲伊勘测，结果呢，歹势，内底有3丛树啊合作的，结果呢，伊上侪回拢总是848岁。你即摆讲是，伊有3丛，这丛哦，伊才有3丛，这丛内底有3丛，对，3丛变1丛。伊的合作会，这就是咱台湾特别的，嘿。唔是呢，我现在看敢若1丛尔。加1丛，加搁1丛，加搁1丛，边啊后壁搁1丛。哦，你讲加1丛？这丛唔是后壁搁1丛。后壁搁1丛，啊，即摆咱看这1丛，加搁1丛。啊，因合作伙啊。系啊。啊，本来分开啊，安尼。细汉的时是分开，啊大汉的时阵就安尼，直大汉的时阵就合作伙，因为咱的山谷的所在，因为咱若安尼徛的时是毋是会倒咧？啊，阮若3丛抱做伙，啊手骹若安尼徛着，是毋是搁较稳定？就敢咱一家伙仔共款。太神奇了！一家人的意思。像我今日家己生合作伙，敢全世界咱台湾才有哦。哇，课本拢无教，安尼袂使呢。这2年才发现着。哦，科技嘛，嘿，科技即马较厉害，所以第1名伫迄个阿里山，第2名甲第6名拢伫咱拉拉山。嘿，所以大家应当来。好，来，接下来呢，咱就行到这个。咱佚佗完行出来，我上爱食的啦。对啊，讲到这，大家都口水都安尼。哎，7、8月先是上好食的时阵。啊，水蜜桃呢？各位，我有准备哦。准备哦。今仔12月呢，7、8月毋是较有。啊，你莫想多。嘿，因为吼水蜜桃，阮有一寡较熟的水蜜桃，阮会做醋。摕来做生菜沙拉，互大家食看。嘿，啊，这就是。贵者哪有吼？嘿啊，即摆互恁食一下轻松、较纳凉一个。纳凉。够香的啊！啊，这吼内底吼真简单，无掺什么化学的，拢是天然的上好。食好了，咱是毋是搁爱行路，搁落来，咱就来到巴陵古道。嘿，咱遐有一个吼，搁有一个所在，敢若咱的森林游乐区，啊，搁有一个巴陵古道，遐有一个吊桥，嘿，咱连去看迄树顶的感觉，嘿，啊内底呢，啊，搁有蝴蝶馆，啊，迄个咱的迄个大紫霞蝶呢，是咱台湾最有名，日本遐嘛是个公园，吼，所以来到遮，咱连看到昆虫，搁
佫因看到蝴蝶，嘿，这就是特别的所在，嘿。这张呢，咱即马呢去遐行完的时阵，咱就莫随转去哦。这是巴黎铁塔，嘿，巴黎铁塔，嘿，你捌去过？我捌去过，巴黎铁塔。我讲的嘛。各位，你伫咧食的时阵，你内底敢有食到蛆仔？一生一世。啊，你较早讲的食了了啊呢？嘿啊，无要紧，那边还佫有机会，哈，因为呢，这拄啊吼海拔拄好1314。然后我们国语怎么说？一生一世。哎呦，这很难的。龙班。哎，啊，佫有暗时的时阵吼，遐就是这是我翕的。咱即马嘛是要来推广咱即个暗时啊来关心，嘿，啊，然后来遮佚佗，用早起时啊去行，暗时啊用来浪漫一下，嘿，用行到遮啊就方便呢，这嘛是阮的一生一世很特别的景点。那我们接下来再来一张。哇！春天的樱花，对啊。所以呢，来哪吒呢，不是干那热天来食水蜜桃，哦，不是干那水蜜桃不是干那避暑尔，无哦。这个时阵啊，佫有啥？鱼啊，一生一世，对无？啊，冬天呢嘛是会落雪，嘿，啊风景无共款。啊，若春天呢，沙骨啦，啊欢迎各位下当。尽量来拉拉山来找阮来佚佗，嘿，谢谢。蔡雨丽老师嘛，哇！对，拉拉山伊是春夏秋冬拢有家己的风景，一年四季拢会当去佚佗看风景。对。啊，你安尼住按10几年、20几年啊嘛，你上介意四季的倒一个季节？我上介意哦，这个时阵。冬天，你上介意我对？哎对，你介意我？嘿，你会使啊？你介意我？你会使，无人咧讲你，无人咧讲你。哎，保全，甲看者保全哈，又出去。啦，哎，介意冬天啦。哦，你等者，你好，你就拜托你伊面红啊啦。你我歹势你。是安那是这个季节。这个时阵拄啊吼，咱的迄个暗时啊的关心上水。哦。嘿，你会感觉伊的规个星啊、时阵吼，咱一向人拢会想讲，热天来看星，其实是秋冬上水。哦。嘿，最浪漫的季节。啊，你今仔来现场，你有看到一粒星无？哦，几啊粒呢？哦。你注意看，你甲我看好。有呀，看到。几啊粒？你看到这粒全球的巨星无？哎，这有够芳的啦！这拉拉山这真正有够芳的。哎呦，摕起来摸鼻，够芳的啊！真的有够芳。较尊重，较尊重。安尼拉拉山哦，春夏秋冬咱拢看到。啊，咱即摆换来南投。南投，请进来，有请老师来。我有查来，这水仙碧霞花，哇，这是上文嘞，哦，够水耶！啊，来到清境爱参加奔羊节，哇，哦，有够水食。八节搁较热闹咯，规个山头呢，互火光啊，照甲光光光，安尼身体自由的舞蹈。有感觉风安尼甲你吹来，足凉的呢。哦，老师，我感觉我像咧讲世界共款，前山后是。那是安尼啦。感觉家己咧指挥交通哈。啊，咱即摆换来南投。南投，清境哦，清境来，有请老师来。大家好，我是位下环山来的小朱老师，等下呢要带恁来去清境哦，来去佚佗，今麦跟我来。清境位伫咧南投县的仁爱乡，中横公路无车的北段。啊，若要去下环山，
一定要经过清净的，嘿，这清净的景色足水的哦，伊的海拔伫咧1600公尺到2700公尺，这之间呢，气温热天的气温哦，16度到25度，所以呢，伊是足凉的所在。大家若惊热，就要紧来阮遮清净来遮避暑。所以，阮遮是避暑的圣地哦。哦，是。因为阮这边嘛有一个名声叫做台湾小瑞士。哦，对，会记得。因见有一个蒋经国先生，伊来到遮哦，因为看到风景遮尔水，所以伊就学了讲清新的空气随君处。境地优雅是仙机，所以才有这清净这两个字哦。哦，原来是安尼。后一张。来到清境，除了来到清境农场来看这杨妹妹烫衫秀以外咧，内行的人拢会知影爱参加一个活动哦。什么活动？就是奔羊节。咱即摆来看影片哦。奔羊节是啥物？哇！这是台湾唯一会使看到一群的迄落杨妹妹伫咧马路遐，大家斗阵走。场面呢，足热闹嘛，足古锥的。你看咧，有感觉足古锥的无？这是几月的时阵哈？这有的烧2月，有的烧10月，爱看广告。嘿。你来看哦，你有看到拄仔迄影片？你看我有甲一只羊妹妹抓来呢。乌面的，面乌乌，这是为迄落瑞士阿尔卑斯山运过来，这叫做外来乌片羊。乌片羊，嘿，伊的面乌乌看袂清楚，但是你无感觉伊足古锥，佮足戆呆的嘛？所以呢，阮这若有时间就爱来看这个节目，缀咧杨妹妹斗阵走，这几年呢，真流行这个森林疗愈，所以呢，我有安排带这人客入来山峰进行疗愈的课程哦。是倒3位咧，一个就是大大的梅芳农场，搁一个是大大的翠峰农场，搁一个合欢山安康公园，一个叫做烟峰。烟峰哦，烟峰嘿。这3个峰呢，所以我有推3峰的迄落度假的假期。头先阮会来到梅峰，大大梅峰哦，有够厉害的哦，一年365天哦，开的花拢无同，其中呢有一个叫做台湾1号蓝。搁有绣球花，搁有哦，我有摘来这水仙碧霞花，足水的吼，我来送给大家。哇，这个送我呢，哇，水耶！哇，看到这有感觉有去深入迄落境界无？嘿，因为这个花呢开到满满，这花呢看起来就敢若水甲敢若100度咧，大家来遮呢，体会到敢若视觉享宴，看落心情会足开心的啦，足欢喜的。好，看完花了后咧，阮就要来到这翠峰，大大翠峰，翠峰其实是甲梅峰隔壁，梅峰是有迄山壁。会使炸着风，所以就无风。风若吹过来，哇，来到翠峰煞吹风、翠风，所以这地名足奇怪，就是因为有这个风势迄落无共。所以我若带来去翠峰，来看一下，看者这影片。来到翠峰这真阔的山顶，有一个足平的平台，我会互人客每人摕一组椅旗哦，利用身体甲椅旗、甲舞动，
啊，来感觉风的方向，甲风的节奏。啊，我今仔日有早一支来呢，来。这是敢若是讲迄个实机就对啦。哎，哦。哇，你看这哇水，你看。敢若蝴蝶翅膀啦，喜欢姐，水啦。你看哦，安尼身体自由的舞蹈。你有想要叮当无？来哦，下面来叮当咧！我看看，你试看，你是咧？试看卖，试看卖。真自由的舞动不要紧，去感觉风的方向，甲风的节奏哦。哎呦，老好，哎，你会跳嘞！袂歹。足够的呢，真厉害呢！哎，你是学这哦？我是舞蹈系的啦，你看，我是学舞蹈的啦。感觉别组我嘛就想要耍的呢。你敢做，见。啊，遐个有。有啦，真有啦。紧来，做回来。哇，感觉到这风，有感觉风的方向，甲风的节奏哦。安尼有凉无？有无？安尼凉的，有感觉风安尼甲你吹来，足凉的呢。哦，老师，我感觉我像咧讲制解共款，咧讲解温。那是安尼啦。感觉家己咧指挥交通我今日飞起来啊呢！哇！啊，你打电话的迄一个啊！来，有人想要解温的无？来，伫中车。速提，来，当天来遮，你接起来吼，来吼。来吼，前三后四，来，新路，这什么名？哦，当天。来，当天直接喊一个。哎，你今年就会非常平安咯。啊，咱若四个做伙安尼，你看哦，做伙哦，足赞的啊，过去，这都那很老的两时啊。是安这嘛在跳千手观音呢。千手观音哦，啊那千手观音。我等头前，我拍。阮伫咧后壁。好，进来来。咱对伊的动作来，开始。老师真正是安尼算的嘛？我感觉怪怪哈。老师就尴尬。好啦，是安尼呢。这团还怪怪。你足够舞的呢，你要跳呢。恁哦，拢真好牵拖。其实这都是大自然，哦，咱都爱想到讲，哇，这大自然的，风甲你咧对话，哈，甲宗教拢无关的啦，拜托嘅。拜托。谢谢。我你讲暗时去看迄个天气，对，咱来梅峰呢，翠峰已经结过啊，咱过来为面顶搁较爬较悬呢，到燕峰。这燕峰呢，伫咧合欢山，暗空公园，这是国际性的这个国际暗空公园哦，台湾第一座嘛是。目前唯一的一座合欢山暗空公园，啊，伫遮呢会使做啥？哦，做侪天文的活动，会使大家来报名来参加。过来，我就要来介绍清境。清境有带着足侪芬兰少数的民族，嘿，我有2个活动爱甲大家介绍哦。什么活动？嘿，迄就是迄个。长街宴哦，长街宴，伫咧社区哦，摆70公尺长长的红桌顶，啊，大家自由坐落来，啊，斗阵食饭、开讲、敬酒，啊，搁唱歌，热闹的程度，敢若台湾的八度。哇，你若要敬一杯酒，足忝的呢，要行70公尺呢。安尼爱用杯啦，爱用杯好无啦？爱跳舞啊！伊是芬兰的哈尼族，
汉语粥，汉语粥，哦哎，这少数民族啦，汉语粥的传统的风俗。啊，下一个，哇，这花贝节，花贝节，花贝节，花贝节搁较闹热咯。嘿，这是迄个芬兰彝族，嘿，彝族伊的传统的风俗。暗时的时候，每一个人拢压悬哦，花贝，吼，啊哪行哪唱歌。规个山头呢，互火光啊，照甲光光光。就老累嘞。对，做老热咧。啊，这意义就是薪火相传，薪火相传，对。哎啊，嘛是为迄种赶走歹运，迎接新年，啊，搁祈求平安。嘿，所以这花贝节呢，嘛是做老热咧，啊嘛欢迎大家来，嘿，大家来摕一支花贝，嘿，一起唱歌，一起跳舞，嘿，足趣味的。啊，以上就是我介绍情境，那诶。若有需要这森林疗愈，都要来找小朱老师。谢谢。精彩。对啊，今仔日吼，咱小朱老师安尼讲了，你有感觉讲，你定来去清境的时阵，你想讲，我是安那去啊？我食因遐的云南菜，明明咱伫咧台湾。对啊。啊，你想去山顶食云南菜，你捌想过无？无想到咧。原来就是讲，迄个时阵战争了后，啊因战争了啊来，迄个原本伫咧云南的人啊来到这个清境这个所在，嘿啊大来了，伊甲伊故乡，伊咧伊的食食的文化，嘿，再来这个清境这个所在。对，所以来清境就是有真侪好耍的景点，啊嘛有足好食的特色的食物。对，啊风景阁水。若是讲这清境有迄种文化好食的物件，咱拉山嘛有对无？对啊，咱这今仔日加分题。加分题。好。所以今摆老师要来看卖讲是啥物款的加分题？我今摆是要来啊，看你有要对无啦？没，当然嘛，当然嘛，我要来，对个就真好，无老高的。看有可能无要对。拜托。哇！老师这是要安怎食？啊，就敢若金蕉共款，甲掰开就安尼食。啊，贝苦就棒的呢。嘿啊，真正是要背金蕉呢。迄就是咱的味味。这食落规真神拢起来，暗时袂拄久。这就是云南的迄个挂鸡饭哦。这人拢是你的。嘿啊，真澎湃吧？你就想要赢的呢。老师那是啥？这是啥货啊？这叫做滴糖哦。糖哦。滴糖哦，老师。一人一尾来，一人一尾。会真正我会惊，我会惊。所以咱今摆老师要来看卖讲是啥物款的加分题？我今摆是要来啊，看你有要对无啦？没，当然嘛，当然嘛，我要来，对个就真好，进来。看有可能无要对。拜托。哇！啥货？Oh my god！哦，这人拢是你的。嘿啊，真澎湃吧？你就想要赢的呢。哦。这就是云南的迄个少数民族，伊准备款待亲友的挂鸡饭哦。挂鸡哦。嘿，挂鸡饭，伊这是用竹皮啊，竹皮啊边的这挂鸡，啊面下骹呢，厝迄个芭蕉叶啊，啊甲每一种因感觉最好食的菜哦，拢甲藏起去。差不多是因过年的时阵交代。嘛无一定过年啦，只要是大家亲友节日的时阵，啊节日啊大家团圆，就用这，嘿团圆啊来分享，分享就对啊。这菜你看，真侪项哦，我来介绍。有青菜啊，嘿，足健康的，啊嘛做圆形食物，做主人这拢圆形的啊，啊这长方形的啊，啊毛三角形，长条形，长，那啊这老师那是啥？这是啥货啊？长我恐怖的啦。这吼，我甲你讲，来，这叫做滴糖哦。糖哦。你是糖哦，老师。哎呦。你莫看这呢，这蛋白质足悬的呢。
嘿，啊，这个是伊是因为云南足侪竹啊，吼，生活内底的糖哦生活里袂开这竹啊，啊，这竹糖伊是食竹啊内底迄个竹膜啊，里面的竹膜啊，所以是足清气的。哦，所以食起来敢有竹仔的味。你食看啊，你食看卖啊，来，大家食看卖，你就问啊，无就甲食嘿啦，你先去食看卖。哎，浩子哥食看卖啊！哦，他只来食看卖。一头节一头。哎，你知影即马有迄个这个粮食危机无？对，大家食糖。就是啊，你知影无？这吼，一人一尾啦，一因为人一尾。伊是头一个来遮去主持，敢知？安尼来，一人一尾，一人一尾。来食看卖。啊，你嘛一尾，你食。这我来硬。这不同是食无咧。多谢老师。我同时食无啊，若讲起来哦，真正我会惊。这味真特别的吼，啊，安怎？剥落，你唔剥落？较大喙的啦，一只无够，规尾啦。啊，会胖胖瘦瘦安尼。天咯，食着吼会煞着咧。刷掉，会杀掉啦，刷掉啦，哎呀，你是咧着搞哦。所以恁传统你咧食的时阵，恁就是拢用这个箸，还是用签啊，还是用土啊，还是爱安怎食？其实直接用手捏，直接用手捏，拢用手哦。对，用手，用手啊，安尼才会保持着食物的原味。哦。哎，像这啊，这是云南的肉饼。肉饼。肉饼，哎，啊嘛最好食的。啊，这是迄个鸡肉，无唔对，杭鸡、苗家苗族的杭鸡，吼，啊这是芳味的杭鱼，杭鱼，啊这是海啊，大竹的叉虾，大竹。哦，大竹对啦。天哪，食看卖啊！哎，这个肉丸好食。好食吼。这个肉丸就唔免食头，食虾啊。啊，这吼，这更加特别。哦，这是韵料，哦，算起来是云南特色的韵料，你物件拢会使运这来食看卖哦。我讲你甲运来得啊。嘿，特色韵料。精心制作，安尼哦。啊，这个有咸呢。有咸哦，滋味袂歹哦。你内底有多玛豆，还佫淋迄咸料。哎呦，这虾啊嘛都青的，你甲看卖。哦。迄叫做卡玛豆面红红，鱼生的面豆青顺顺，所以爱食较侪卡玛豆的。嘿。哦，这鸡肉有够油啊！哎，这鸡肉哦，你莫看哦，伊是爱生2天哦，生2天的，生2天味才会入去。哎，这滋味是最好的哦，来。哦，谢谢。讲真诶，你逐个安尼哦，大家围做伙啊，用手捏安尼食，真正就有过年过节的迄个。对啊。足闹热的。系啊。就是敢若团圆甲分享。对，拢是一家伙啊。嘿。欢迎分享啦，嘿！啊，伊这盘遮厉害，啊，你唔好输伊呢。我压力足大。系啊，这盘太厉害。啊，无你敢有炸？我早正来啊。老师，哦，肉粽。紧来，老师，紧甲伊拼一下。咱暗时啊食完啦，是不是爱休困一下？对。啊，咱就要来去看野生的动物。是。哎，暗时啊，是不是山顶较寒？对啊。哎，是不是足紧的就巴肚枵？对啊。对啊，咱这当阵咱身上都爱炸一个拍来。阮本来即马叫做金蕉饭，因为外口是用金蕉叶啊包起来。哦。你讲这2个拢是金蕉叶啊？嘿。阿姨这是切开的。嘿，这是切开的。老师，这是要安怎吃啊？啊，就敢若金蕉共款，甲掰开就安尼食。掰开哦，不是安尼夹就好。安尼叶啊，你食落敢好哦。那叶袂食的。嘿，唔好食啦。你做忙的呢？你若食落嘛无要紧啦。是。嘿啊，真正是要掰金蕉呢。哎，啊 QQ， 你会感觉足 Q 的。啊，中遐是正义是山猪肉，加马告，入去哦，很香。这敢若有
这敢若有淋烧酒呢？无，绝对无。啊是讲是伊这个油啊油啊味哦，香味。油啊敢若有迄个烧酒的。我有食到马告的味道，嘿，都是马告，马告嘿，迄是马告，毋是酒啦。哦有无？迄就是咱的香料的味。做芳的，哦，这食袂规真是拢起来。嘿啊你暗时袂拄久。嘿，暗时因行路，佫行较有力。嘿，较袂，啊，所以目睭就变金啊，啊，就因看到飞起。嘿，看到动物。老师这是要配啥呀？咱食饭食好了后，脆搭脆搭会，脆搭嘛。对。这是什么呀？这就是咱的水蜜桃醋。啊，来配看麦。嘿，伊帮助消化啦。嘿，啊，伊这是内底敢若放一项物件，咱的拉拉山的蜜。哦，嘿，养颜美容，互你佫较青春美嘞。来，干杯者，干杯者。好大啦！来，咱的水蜜桃醋。嘿，而且那有一那像咧，蜜水迄种，香蜜的蜜水。我放蜜落去，咱的野生的蜜。哇，迄个水果芳安尼吼，啉袂了伊会安尼走出来。规个精神拢来啊！所以暗时啊，你就做安全的。老师个有啊？无够嘞，老师无够，刚刚3杯吼，好啦好啦，连刷3杯来砍拜啊！这实在老师才食会到的。哇，这太好啉安尼拢有食到啊吼，有食到啊，就爱投票啊。哎呦，嘿，这时阵拉山较苦恼，嘿，还是情景较好吼。哎，啊，这好啦，打好啊，拉山甲情景来，到底谁会赢呢？这个牛，一、冷3，哎呦！这嘛就好食呀。你投互拉拉山，我投互拉拉山，是安怎？因为这拢有淡薄咸，啊，我袂使食咸的。你无爱这咸的，是因为安尼。啊，搁有这啦，哦，这个 level 受赞啊，介这个礼物，摊开足介意。嘿，啊，搁有水蜜桃，水蜜桃，嘿水蜜桃我嘛足介足意。介。啊，冬天我来投情景行为，我刚刚老师今天笑过古锥，你爱跳舞哦，我刚刚就活泼嘞，我刚刚规个气氛拢甲我是带动起来。啊，搁迄我改着温着。哦对，哎呀，搁啊，这改着的，规拢好起来。规拢送伊啊！我感觉我未来我有机会，我真正会去找老师来去疗愈一下身心。欢迎欢迎。我来投给老师啊。啊，明恒，我清静，因为今仔这盘实在是太水了。我今仔等伊困吼，一定拢梦到这盘，这盘好料理，所以我今仔若无投互你吼，我真正是对心肝化解救啊。安尼哦，感谢。啊，这个真正我嘛是投互伊，因为我平常时我若是歇落来时阵，我拢会去遐。哦。哎，啊，因为阮朋友迄个民宿开咧遐啦，拢算我较熟安尼。哦。所以我若热人拢会为遐去。原来是啊，因为安尼哦。爱甲阮报一个，阮嘛想要来带民宿一个啊。但是即摆吼，听到这个老师讲这个拉拉山哦，我明年我若歇落，我嘛想要去拉拉山佚佗。对啊。安尼我嘛是爱来找一个拍一个互你。哎呦，我嘛买。啊，无做伙来去。做伙来去，我想吼，观众朋友哦，嘛足想要知影，吼，要来去拉拉山好，还是要来清静好？是。所以我甲观众朋友讲，甲大家讲，按新的一季开始哦，咱海海导览先生有咱家己的官方来啊！哎呦，拢袂闹高去啦，拢袂闹高，啊，抑个有哦，第台语台啊 ，YT 频道啊，内底吼，什么消息拢总有啦，对，所以欢迎大家吼，对着咱导览先生做伙来去佚佗哦。